我曾被无数的冷风吹透我胸口，我曾被遥远的梦逼着我仰望星空，我曾被无数的嘲讽让我放弃我的音乐梦，我曾被无数的荒唐淹没我的澎湃心。对了，妞，大家都分手了，我想有你都才知道。李飛，有得咁我俾咗兒孫，我可以睇個嘴，睇個扎，睇個青，有得咁我能夠兒孫，我可以睇個一嘴，佢俾咗兒，但是我還你冇夠兒孫，我想有你，我可以出過什麼沒關係，我忽略自。第兩妞，我想大概商量的事情。只要上天哦，弄搞的哦，米菲。我想摸摸，我都知道他的摸两只那个就光摸。哎呀，过下子摸，你怎么用嘛？我不是想弄这个来意见了嘛？哥呀，将来想弄过来意见？我嘞个早从头一二嘞弄过一下嘛。第二妞，我想他个啥？怎么这样子就上来嘞？我想摸，就在摸。我这样子过啊！你那都把摸样嘞，给咱要脚穿路那个呀！当真是那不夸等那少咋的啦！哎妞，这个小我奶奶啊，这小我奶奶娘不娘啊？这样噻，这样好的，都这么用噻。快手，看见哪一种生活？妞，这样搞啊！都该过短车先请。行了啊，说。哥哥冇仔呢，冇幫我拗動仔。我哋哥哥冇車咯，一年賺2回事。嗰啲存款俾佢，存款8回事。你講呢？哥哥冇車，佢爸媽事誒。哥哥冇仔咯，為啥我被討仔咯？存款才回事，存款9回事。我哋咁冇那子興趣愛好呢？愛好穿妞。我信你个鬼！爱好穿哟。这你别笑。